周院，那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想保健我们的心脏，那有没有好的科学的方法来让大家对我们这个心脏做一个好的保健呢？心脏是人体的发动机，它每天都在工作，就是心脏很会休息的，它那个它跳的时候只有0.3秒，0.5秒是在那个舒张，它就是休息。哦，就是咚咚的那一下，中间那个它是在休息的。它在休息。哦，它很会偷着休息。它好会偷懒啊！所以我们一定要像心脏一样工作。嗯。由于现在的工作节奏啊，还有一些那个大家不注意健康啊，撸串啊，对呀、啊，火锅呀、啊，尤其又到夏季了，是习惯的改变。嗯。第二呢，就是遗传。那么基因不好呢，他家有心脑血管病，这叫命不好，他也容易遗传到下边。所以但是呢，大家不要沮丧，就是说看我们节目说，哎呀，你第二条就是命不好，我们家就是有这样的命不好，对啊、但是可以改变的。就是你要，你家里本来就命不好，你要比别人格外注意。